各位好，我身边的这台车呢，就是魏牌的新蓝山。那我今天为什么会在这里呢？是源于前几天啊，我们在测试的时候见到了这台车的伪装车。那今天一见啊，果然是它。它最明显的变化，我们看车顶多了一个机角，也就是多了激光雷达，也说明这一代的蓝山呢将搭载高阶智驾系统。那有关于这套系统到底是哪一家的方案，我这里卖一个小关子，后面呢再给大家去揭晓。那新蓝山的外观上的变化呢并不大，那我仔细看了一下，只是在前进气口这块有一些细微的小区别。这个颜色呢叫沧浪青，是这一次新增的一个颜色。在整个演模式的灯光下面呢，它的这种金属质感是非常强烈的。那这一次所有的新增功能基本都在舱内，那我们走进车内来给大家介绍一下。那坐进车内呢，最大的变化就是这个前排的屏幕。过去呢是一个细长条的3连屏，那这一次变成了3块屏幕，中间呢是12.9寸的液晶仪表，右侧呢是2块15.6寸的液晶屏，后面呢还有一个17.3寸的后排娱乐屏。同时呢，这一代的蓝山给了一个很大的 SR HUD， 达到了29英寸。它的软件功能是非常丰富的，我们不仅能够看到车速以及导航的信息之外呢，它也把辅助驾驶的这个 EID， 也就是 SR 的显示呢，也放在了这上。而这块大屏显示效果呢也是非常出色的。只做屏幕的调整呢是没有意义的，所以这一次呢，长城也带来了咖啡 OS 3全新的一套自研的系统。那我们看它整个的操作啊，是不是非常的熟悉？包括底部的这个快捷的卡片。那同时呢，这些卡片也支持你进行一个自定义啊，长按就会有这个相关的一些菜单功能。那底部的 Dock 栏呢，也允许你去自定义啊，操作方法同样长按就可以把你经常使用功能啊加在这上面。不过目前呢，这套系统还是一个测试版本，而且允许增加的小图标的数量还是比较有限的。比如我现在想继续新增呢，就显示已满。所以其实这块也建议允许用户呢，可以通过拖动的方式增加更多的小图标。那它整个的操作流畅度呢，比过去是有了很大的提升。而且我们看在这个副驾屏上啊，也有这个相应的 Dock 以及这个小卡片。同样呢，它也支持副驾的自定义功能。进入车机小程序的主菜单，我们看它的数量还是非常可观的，包括它的应用的数量。除了车机自带的 APP 以及小程序之外，只需要点击这个 HiCar 的卡片，这些呢就是你手机上的应用。它也可以通过华为手机来扩展它的应用。即使你的应用商店里没有这些，通过华为的手机也可以使用像哔哩哔哩啊、像腾讯视频啊这样的一些内容。那不过我们也看到了，整个的浏览界面呢，实际上还是手机的一个放大版，并没有进行一个优化。我们来看一下车辆的设置界面啊，我们点击进入智驾，大家注意看这个驾驶辅助，除了有导航辅助驾驶，这个应该是高速，还支持城市的 NOA 以及红绿灯启停。这也让我更加期待新蓝山所用的这套智驾系统到底它的表现是什么样子。除了这几块屏幕之外呢，还有一个很大的变化，就是这个方向盘。之前的老车主都吐槽这个方向盘太细了，那它现在的整个握持感呢也更为的粗壮，按钮的样式以及波轮呢也有一些新的变化。之前的这个位置呢都是木纹的，看起来会稍微有那么一点老气和商务。那现在也变成了这种亚麻质感的织布的这样的面料，更为的居家。我们打开扶手箱，这里面呢有一层盖板，下面呢就是一个冰箱，而且是压缩机的，可以保证一定的制冷效果。它可以轻松的放下6罐易拉罐。冰箱、彩电还有这个大沙发呢就全套齐了。蓝山呢也在它整个车内的功能性上进行了补全。音响部分呢也升级到了23个喇叭，2240瓦的7.1.4杜比全景声的布局。我们呢也播一段音乐，大家来欣赏一下。让我与你握别，再轻轻抽出我的手。前排是我的驾驶位，我183身高。
那我现在已经把座椅呢调到了滑轨的最后面，已经不能再动了啊。然后这是一个相对比较舒适的坐姿。我们看一下我的腿部有2拳，而且呢我的脚呢也可以非常轻松的滑到下面去，头部呢有1拳的空间，所以2排的这个舒适性啊是非常不错的。后排的乘客位这一块呢，给了2个60瓦的 Type C 接口。那椅背上呢还有一个小桌板，但是副驾呢并没有。然后同时它还有这个手动的遮阳帘，这个2排的配置还是很不错的。那我现在呢把腿部的空间调到1拳的位置，稍微把靠背调起来一点。我们来看看3排的表现。那进入第3排时呢，我还是需要迈一个小台阶的啊。然后现在坐到后排，我的腿部呢实际上已经没有空间了，然后头部大概也会稍微扫到一点头。当然，如果你不是我这个身高呢，在第3排相对坐起来呢会舒服一点。然后因为中间是有过道的，所以我可以把腿呢放在这里。所以在短途的行程中呢，第3排的可用度还是可以的。但如果长途的话，其实坐在这个位置会稍微有一点高啊。那过去呢，蓝山有这个大床模式，但是很多用户会吐槽使用起来不那么方便。这一次呢，也在软件的设置当中给了一个一键放躺的模式，还是非常方便的。新蓝山呢，也在底盘以及动力系统上进行了变化，变成了 Hi4 的架构体系。同时呢，全场景的超感 CDC 电控悬架呢，也可以让整个车身的动态和质感呢有所提升。当然，我还是会更关心这台车的智驾的体验，所以等到5月份，我们希望给大家带来这台车的整个的城市领航的表现，敬请期待。